好，现在我们就这个新方法叫做，我们应用反射系数，我们又定义一个反射系数，它是未知的函数，以及波阻抗，啊，有一种另外一个定义叫波阻抗，来计算电场的振幅，或者是磁场的振幅，啊。好，现在我们看看。在任意区域的电场跟磁场啊，我们可以写成以下的形态，这个我们都可以写出来。比如说，这是 X 偏振朝正 Z 方向传播的电磁波啊，在某一个区域的总波、入射波跟反射波。哎，好，我们可以把这个，把这一项提出来，它就变成一加上这个被这个来除，那这里就是一零 minus 被一零 plus 来除，这个 phase 的部分呢就是 exponential。两倍的伽马 z， 好，现在我们就定义啊，令这一项叫做伽马 z， 它跟 z 有关，跟我们前面那个伽马不一样。我们那个前面的伽马没有这个，没有这个符号啊，所以它就是等于，比如说伽马等于 eta two 减 eta one over eta two 加 eta one。这个地方伽马有个 z 的，它是代表这个定义，啊，代表这个定义 ，OK。那 H 场呢？这是入射的 H 场，这个是反射的波的 H 场。那我们把这个 H 的 amplitude 换成电场的 amplitude。这有个符号，天生有个符号啊，注意，就变成这样子。好，我们也把这一项提出来，把这一项提出来，里头就是一减这一项比上这一项，这个一比 eta 约掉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不是，我们把这个 eta 1提出来啊 ，plus 提出来，把这个提出来啊，这个这就 eta 1约掉，就变成一零 minus over 一零 plus， 啊，这个就变成 exponential 二伽马 z， 啊，我们把这一项把它写也是一样，你看这个。不是跟这个一样吗？不过这是正，这是负而已啊，所以这个叫做加伽马，这就是减伽马啊。好 ，H E X 可以写成这样子 ，E Y 也可以写成这样子。好，那这里就是说，伽马 z 等于这个，我们称为是某一个位置。波在某一个位置的，某一个位置的反射系数，啊，波在某一个位置的反射系数。好，我们再定义另外一个定义哈，定义就要记起来啊，凡是定义你就要记起来，它就是这么规定的嘛啊，好。z， 它是一个未知 z 的函数，它代表什么？代表 e x over h y， 这是一个电磁波，同样是入射，或者同样是一个反射啊，啊，这是入射波的比值。那我们把 e x 跟 h y 带进去。
就是这个 ，eta 乘上一加伽马 ，over 一减伽马，啊，我们把刚刚求出来那个带进来，啊，就可以变成这个东西。这个要记住哈，因为以后常用了哈，这个叫做总的常阻抗，叫 total field impedance。好，这里 Z 是用伽马来表示，就是说你知道某一个位置的反射系数啊，你就知道这个位置的总的常阻抗。反过来呢，你这个乘过来，你可以写出伽马来，用 Z 来表示，用 Z 来表示伽马。啊，反过来可以 Z 来表示伽马，所以这两个要记住哈、啊。就这个就是说，你知道某一个区域的某一个位置的总常阻抗，你可以求这个位置的伽马，这个位置的反射系数。这个是说你知道这个位置的反射系数，可以求这个位置的总常阻抗。啊。这个要记起来，以后我们要用到啊，要用到啊。好，再来，我们说，如果你知道伽马 z 位置的伽马，你就可以在同一个区域，就是说它的参数都是同一个参数，啊，同一种参数，另外一个位置的 z prime。另外一个位置 z prime 的伽马值你就知道了啊，这两个有什么关系呢？有这个关系，我们下一张投影片就证明这个啊，这要记住啊，牢牢记住啊，牢牢记住，不是叫你去背啊，啊，就是说你要去用它，用它才记得住啊。我们东西都是要常用才记得住了啊，像我教一个东西，好几年没教的话就比较生疏了啊，都是这样子啊，你多用几次就记住了啊。然后这是伽马的关系，知道伽马 z 可以求伽马 z prime， 然后还有。两个区域的界面啊，界面比如说这个 z 等于 a 啊， z 等于 a， 左边这个比较小的就在界面上叫 z a minus， 在右边界面上叫 z a plus， 我们发现相连续，这两个相连续啊，就是界面啊，两边就在界面上面，两边的总阻抗要相连续，因为它电场相连续嘛 ，H 场相连续嘛，所以这个就相连续了嘛。但是两个区域界面上的反射系数不相连续啊，这个不相连续 ，OK， 好。我们就是要用以上的这些东西来解好多区域，好多就电磁波穿过好多个介质层，它每一个区域的啊电场跟磁场，好，现在我们看证明这个伽马 z 是这个，在位置等于 z 的时候，它同一个区域伽马都不变了，位置改变了 z prime 就是这个值啊，啊，把这两个比一比，这个比上这个，那左边就是这个值啊，
这应该是比一比然后啊，这应画个箭头了啊，所以这个比这个，就等于这个比这个，这个比这个就是二伽马提出来嘛，里头是 z 减 z，z prime 减 z 嘛，所以我们就得这个式子啊，很有用哈，这个都非常有用的哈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例题，它有一个频率是一个 megahertz 的电磁波，振幅是这么多个 volt， 100 volt， 相位是零，啊 ，initial phase 是零 ，x 偏振的平面电磁波。从空气垂直入射于一块四分之一波长后的塑胶板，如这个图。现在是用反射系数跟总长阻看，就是用我们前面那个东西，求各区域的场振幅啊。各区域的场振幅。好，现在我们从已知条件，我们先把啊，我们将来电磁波里头要用的量求出来，比如说各区域的固有波阻抗，第一区跟第三区都是空气。所以它是根号 nu 零 over epsilon zero， 它是等于120派欧姆。eta two 是 nu 零 over 四 epsilon zero， 那它就是60个派欧姆啊。然后第三区跟第一区都是空气嘛。所以 J 值就是伽马值就是 J 贝塔零，所以 J 欧米伽根号 mu 零 epsilon zero 这个值可以求出来 ，J 二派 F 一百万啊一个 megahertz， 然后这个是光的导数啊。分之一，三乘十的八次方，你把这个算一下，它就是 J 2.09乘十的负二次方个 per meter。你用一些 radian per meter 也可以，啊，好 ，gamma two 它是 beta two 是等于 omega。mu 零 epsilon two，epsilon two 是四倍的 epsilon zero， 所以它就是变成两倍的这个值，它就是 j 4.18乘十的负二次方个 per meter。好，现在我们就依照下列的步骤啊，计算各区域的磁场或者是电场的负振幅，啊，这是我们的这个图。现在我们从哪里开始呢？从区域三。啊，为什么从区域三开始啊？因为我们知道区域三它没有这一项。它只有向正 z 方向传播的波，没有向负 z 方向传播的波，所以这个等于零。这个等于零的话呢，那我们就可以算出
它的伽马第三区在这个位置四分之一波长，这波长是这个波，这个里波在这个里头的波长叫四分之一 lambda 2，这个位置啊，它是等于一三 minus 比上一三 plus， 定义是这样子嘛？二伽马三，然后这个位置，因为这个等于零，所以整个这个伽马三就是零，啊，伽马三就是零了，啊，你知道伽马三以后啊，你就可以求这个地方的场振幅，总场振幅啊，总场 impedance 啊，场阻抗。好，我们就带这个式子啊 ，z 等于 eta， 一加伽马，一减伽马。好，我们看，因为这个是位置的函数啊，是在这个位置啊，所以伽马要用这个位置。啊，好，因为第三区，它的 eta 是 eta three， 啊，一加这个，一减这个，那现在呢？我们知道这个值是零啊，这个也是零啊，所以带进去以后它就是 8 3乘上1加0 1减0就变成 8 3， 8 3是空气嘛，它就是120派欧姆啊，啊，这个地方的一三就知道了啊啊！你知道这里的总长阻抗，你就可以知道这个介质在这个介质的这个位置的长阻抗，因为它相连续啊。这个地方的长阻抗就是这个地方的，就是说一 z 四分之 lambda two 知道了，我就。知道这个，因为这两个相等。刚刚我们说过，同一个界面，两边这个相连续，所以这个值也等于120派。好，你知道这个值了，你就可以求这个位置的这个区域的反射系数。嗯。反射系数你用伽马等于 z 减 eta z 加 eta 啊，这是第二区的啊，所以这也用第二区的同一个位置的，然后这个区域的它的 eta 值是 eta 2，我们刚刚算出来这是60派欧姆啊，那这个120派欧姆啊，所以把这个带进去，它就等于多少？等于三分之一，啊，这个地方的反射系数是三分之一，哈，这里的反射系数知道，我就可以知道这里的反射系数，同一个介质，这个位置的反射系数知道，我就可以求另外一个位置的反射系数。啊，同一区这个反射系数，啊，伽马零，它等于同一个区域的这个地方的反射系数，乘上两倍的伽马 two 也是这个区域的啊，零 z prime 减 z 零，啊，减 z prime 减 z， 零减四分之 lambda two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先保留，其实这个我们刚刚算出来了啊，后面这个呢，二伽马就是 j beta 2， beta 2就是 2 pi over lambda 2啊，好，这个就变成负
四分之 lambda 2， 所以 lambda 2约掉，四跟四约掉，就成了派，啊，这里有负号，所以它是 exponential j 负的 j 派次方，这个我们刚刚算出来是三分之一呀，啊，这个值是等于负一，啊，这是 cosine 派。减掉 j sin 派 ，sin 派就是零了 ，cos 派就是负一嘛。好，这个值知道了，你就可以就这个区域的 z2 啊，这个区域在这个位置的总长阻抗，你还是带这个公式 ，z 等于 eta 一加伽马 over 一减伽马啊。然后第二区的，啊，第二区伽马也用第二区的，位置是零的，啊，是零。那这个 eta two 我们算出来是六十派欧姆啊，一，这个值刚刚算出来，负二分，负三分之一，一减的负三分之一，那这个就变成三十个派欧姆，三十个派欧姆。OK， 好 ，Z2 知道了 ，Z2 知道你就知道这个界面在这个介质的这一边的 Z 值，就知道 Z10 就对了了，啊 ，Z10 就等于 Z20 了，就等于三十个派欧姆了。好，我们现在你知道这个了，就可以求同样那个位置啊，第一个位置在边界 z 等于零的地方的反射系数，伽马等于 z 减 eta，z 加 eta， 这个用一，这个都用一。位置是零，这就用零。啊，这个我们刚刚算出来，三十派欧姆，这个是一百二十派欧姆，啊，算出来是等于什么？负的五分之三。好，你说我算了个半天干什么？哎，你知道这个地方的话，啊，我们现在由这个式子，伽马的定义。你看这个值知道了，假如你知道 z 某一个位置的伽马值，这个位置的伽马我也知道，你就可以求入射波，不是第一区的反射波的正负啊，所以第一区反射波的正负就等于这个乘过来乘上伽马 z 啊，因为我们要算的是零的位置，我们知道啊，啊就用零好了。那这个也用零啊，这个拿过来就是 exponential 负二伽马次方啊，反正就是零就是一了啊，这个知道了，它给我们的嘛，伽马温零。负五分之三，哎，就知道了。第一区的电场的反射波电场的正负就是这么大啊。所以第一区的电场总磁电场总电场跟总磁场，我们就可以知道了。电场这个加上这个。现在这个知道了，带进去就好了，啊 ，E1 plus 这是告诉我们的，伽马我们刚刚算出来了，伽马它是 2.09 乘10的负二次方，啊 ，z， 好加上这个负60，啊，
伽马湾也是2.09乘10的负20方 Z 啊，第一区的总电场就知道了啊。那总 H 场呢，就是这用符号用底下被 eta 弯来除，那这个就是100 volt per meter 被120派欧姆来除啊，这个还是一样啊，啊，伽马弯就是这个啊，我们只是啊，因为太长了啊，会超过，我就写这样就好了。好，算出来，这就是0.266，这个算出来是负负得正，0.159，单位是 ampere per meter 啊，第一区就求出来了。那现在我们就要看第二区。好，在界面一，第一区跟第二区的总电场切线分裂要相连续啊。第一区的总电场啊，总电场切线分量 x 就是切线分量 ，x 分量就是切线分量，我们刚刚算出来啊，不就是这个吗？这就等于40，啊，它等于第二区的，第二区的。总电场的切线分量，而第二区的这个总电场可以等于第二区的正负乘上 exponential 负 gamma 2z 一加 gamma 2z， 对不对？这是 z 了。如果我们这个用零的话，那这个地方都用零了。啊，这个是 z 啊。那如果现在我们要求这个，这个知道了，它就等于 ex2， 这个最好先不要写零 z， 啊，到这里才写零。这个 z 是零，这个 z 也是零。OK， gamma 也要用零，一加 gamma 2， 零，啊。这个我们刚刚算出来40个 volt per meter， 这个是一，这一加上 gamma 2， 前面算过负三分之一，那这就变成三分之二啊，那乘上这个就变成60个 volt per meter， 所以第二个区域向正 z 方向的电场我们就知道了正负哈。那由这个来求这个点，这区域我们求出来了啊，第二区域啊，你看你是零也可以，你不用用低也可以啊，比如说我们用零，它就用零啊，乘上这个啊，这个也用零，它就等于负的三分之一乘上这个，刚刚说出来60，这负20个 volt per meter。好，你正的知道，负的知道，入射知道，像正 z 方向的知道，负 z 方向的也知道，就知道总波了，总电场就等于这个，你这个知道了吗？这个也知道，那就可以知道了啊！啊，是60 exponential j beta 2z， 就是等于4.18乘10的负20方 z， 我们刚刚算出这个来。啊，这个 e2 minus 是负20，这个跟这个一样，不过是正的啊，就知道。你知道电场就知道 H 场，这里用负了。好，这个60
volt， 这是六十欧姆，这个我们知道啊，刚刚知道，这里先不要写。这个地方负的，这个是负二十 volt per meter， 这个也是六十啊，这是正的，这是 exponential 正的 j beta z。好，现在把这个算出来，就变成这个啊，这是第二区总磁场。那剩下第三区，好，我们就用 X2， 这个要用连续条件哈，在第二个边界 Z 等于 D 的地方，第二区的电场的 X 分量，切线分量跟第三区的要相连续四分之 lambda 的地方，啊，这个等于这个，这个是在这个区域的值，要等于第三区的值的哈，啊，那这里头 j beta two， 那现在 z 呢是用四分之 lambda two 带进去，啊，这个。算出来，这个都可以算出来啊，这个变成啊，变成什么？二分之派 ，j 的二分之派就等于一呀，啊，那这个呢也是一呀，啊，啊，这个不是这个啊。这是负二分之派，这是正二分之派，啊，那这个加起来就是等于这个值啊，你把这个算一算 ，OK， 没有问题啊，这个是等于二分之派负 j 二分之派就是负 j。二分之派哈，那就是等于六十啊乘上这个，这就等于 cosine j 二分之派了，加上啊减掉 j sine 二分之派。那这个呢就变成正的哈，啊，这个音乐也是二分之派啊，啊也是二分之派啊，啊那是正的，就是加上啊 j sin 二分之派，就是加上 j 了啊，然后这个两个 j 合并以后，我们知道它最后有一个 phase 啊，就是这个值啊，你算出来就是这个值 ，OK。好，然后 E2 知道了，这就是 E3 在这里的值啊，就等于 E3 在这里的值啊，啊，有这个值我们知道。零三就等于这个值在这里乘上这个啊，这个除过去，这个值就是这个值啊，这里最好给它写一个等于 EX3 四分之 lambda 啊，这比较明确一点。好，你把这个算出来，这个算出来啊 ，beta two 等于这个 ，beta two lambda two 是这个 ，beta two 分之二派，然后把这个带进来就等于这个，然后把这个 lambda two 带到这里，所以 E 三就是这个值，啊，
然后我们就可以得它的总电场，总电场就是这一项。一三，然后这个 J 贝塔零 Z 啊，然后它就是 cos， 我们啊，这个不是，这个是，这个只是它的复数啊，就是取这个就好了。这都有 J 嘛，这两项可以合并嘛。H 呢也是一样 ，H 这个被 8 of 3来除，啊，这两项合并，这个算出来是 0.212， 啊，好，那么以上我们讲的就是啊多个多层介电磁波在多层介质里面呢。所传播的啊，传播的值。好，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里，下次介绍驻波啊，下次介绍驻波 ，OK。